当人们忘了早餐，世界开始崩坏。哈哈哈哈哈！卖尾灯了啦！没吃早餐，没精神，迟到都是我天价！哈哈哈！卖尾灯了啦！给我一杯拿铁，100趴清醒。给我一杯拿铁，100趴清醒。逃避人生，吃饱啊！逃避人生，吃饱啊！哦，卖尾灯了啦！你们是撑不过早八的。使出动作！来吧，麦味登全能早餐，一口 KO 你的早餐公主！别挡我路，我在等人。我的路，买位等 wait， 麦味登，买位等。明天见，我的早餐战友们。